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只五彩缤纷的小鸟，它可以飞到全世界任何它想要去的地方。哇，一年又一年，它看遍任何你们想象得到的事情哦。新生命的诞生，欢笑与泪水，战争还有死亡，任何的事情。放下以前，他偷偷的在小 baby 耳朵旁边说了悄悄话。